了相逢，怕就怕你惹了我的家愁，連累你發起高燒，跟我睡覺你也要分睡床。如若我喉嚨腫痛，怎樣去唱你愛聽的波韻，連累你唇乾口淡，因要共我吃最淡的醋，最清的菜。我不要做弱質病人，變一個負累你不幸。誰想有病厭惡呻吟？我不要千金百銀，也祈求這小小的福音。我只想身體健康，我害怕你要照顧我，擔心得出一臉倦容。而我病床中反悔內疚，令你太心痛。我只想身體健康，要活到過100歲，不需拐杖都可跟你相擁。不忍你勞碌的照料我，受了這種切膚之痛。